昨天我和大胖媳妇去给翟耀达开了一个家长会，我非常的震惊。翟耀达去的吧是一个国际学校，因为他前年刚从加拿大回来的时候汉语特别不好，老师讲课他是肯定听不懂的。我怕他学习上啊、交友上啊太困难，我就一咬牙一狠心给他送去了国际学校。我寻思学校学费那么老贵，一定是有一些让我折服的地方。然后今天我去了。我的确很折服。到了学校，我其实心里已经准备好接受老师谈话，挨点批评啥的。我们呢就来到了数学区，桌上有个大板儿，板儿上有4个数字：5、33、49、91。请你回答这4个数字中哪个数字和别的不一样？我就想哈，如果是张大铁幼儿园小班这道题，那大概率是5。但是翟耀达是小学2年级，鸡兔同笼的年龄，所以那5它肯定是一个诱惑性的陷阱性答案。然后我就开始在那儿什么奇数、偶数、质数、合数各种角度搁那想到底是哪个。然后老师就来了 ，Tell me 翟耀达，哦，告诉老师你的答案。翟耀达说5啊，我心想完了，陷阱答案。Amazing, that's amazing. 哦，那么请你现在告诉老师为什么是5？翟耀达说，因为5就一个数 Yeah, 别的都是2个数。Amazing, that is brilliant. 我不得不说，这是一个伟大的观察。2年级了，朋友们，2年级了，这个观察，咱说真的堪称伟大吗？我相信张大铁肯定能答出来，我甚至相信俺家的狗，它喝2片脑白金，它也能答出来。然后翟耀达说，你要是让我说，其实每一个数字都可以是答案，它都有不一样的地方。比如说33，它就是唯一一个2个数字一样的。老师 ，That is amazing, good answer. 我爱你的逻辑思维，我爱死了你的智慧，我爱死了你那独特的表达。Who said 每一个问题都有一个标准答案 ？Who? You are a 可爱的、独立的、amazing 的思考者。OK？ 哦，现在你应该原地为你自己感到自豪。Are you 自豪了？因为我自豪了，我自豪了。我震惊了，我不适应。但是大胖媳妇就说，这样是对的，要鼓励孩子的这个想象力，让他有信心，让他有自信。你就是没有那个耐心，你不信，你用这种方式你试试，一定会激发孩子最大潜能。我说我不是不愿意尝试，但是咱俩打个赌，我不觉得咱家张大铁老干部会无比青睐这个 amazing 的教育方式。那为了孩子更好成长，我也愿意尝试一下这种就是在我眼中看似有点太夸张的鼓励型教育。我也要回家 amazing 张大铁。当妈真不容易，我也得给自己准备一份节日礼物。SK2 限定魔方礼盒，翻转设计每一面都很好看。神仙水也是老朋友了，稳住我的肌肤状态，每天早晚拍一拍，赶走熬夜陪孩子的暗沉和皱纹。当妈的每一面我都要美。Amazing, I love the way you think. Amazing, you did a wonderful job. Amazing, you are amazing. You did amazing. Amazing. 别上我，让你卖去。大铁，你在拉臭臭吗 ？Amazing！ 我爱你拉屎的节奏，我爱你拉屎的味道，你闻见这个屋的味道了吗？没有。这全都是因为你，我爱你拉屎的氛围。Amazing！ 我打个板，啥玩意儿？哇，真的 amazing！ 你有精怪啊？你是孙悟空啊？你还知道孙悟空打白骨精呢？孙悟空老厉害，孙悟空拿金箍棒打白骨精、狐狸精，啪啪啪啪。我也打孙悟空，打白骨精，打狐狸精。对，我打张大铁假期回铁岭不到3天，变成熊孩子了。我妈惯的，我一点招没有，但是大胖媳妇有。这父母吧，你天天按照你定的规则、你的原则去教育孩子，好不容易坚持一段时间，孩子有些好习惯了，一碰着隔代老人，立马就废。我跟你们说哈，翟耀达正常情况下根本不会轻易因为张大铁管他要什么东西就生张大铁的气。只要我跟他爸能主持公道，如果是张大铁无理要求，我们就告张大铁别欠灯，张大铁就老实了，翟耀达也就不会跟他计较。孩子就想要一个公道。翟耀达和张大铁一起吃饭，人翟耀达先吃完了，看动画片呢，张大铁这边没吃完呢，看他姐看动画片，非管他姐要手机，他要看。但是我妈呢就会说，那你就给弟弟呗，他比你小，那你能跟比你小的生气吗？对不？他懂个啥？那翟耀达就会非常生气，张大铁也会变得更加猖獗。我一直在想怎么跟我妈沟通这个事儿呢。第2天家宴的时候，大胖媳妇跟我说，我要给咱妈上一课。大胖媳妇起身了，开始跟着这个转桌跑，追锅包肉，锅包肉跑，他也跑，夹走半盘。我妈脸色就变了。等锅包肉好不容易转回到我妈面前，我妈还没等夹呢，大胖媳妇咔嚓一下就转走了，转回到自己面前，整盘给端下来。我妈说你能有点礼貌不？大胖媳妇说，我比你小，你能跟比你小的人生气吗？我懂个啥？我懂个啥？孩子们跟我妈去花鸟鱼市场，我们都跟孩子说好了，一人只能选一样东西。张大铁到那就忘了，啥都想要。我们说不能这么浪费钱。我妈说，买，姥姥挣钱干啥的？姥乐意给你花，买，大宝你就记住，姥姥所有的东西，所有的财产，早晚都是你的。大胖媳妇说，就算早晚都是他的，但是现在是中午，现在是中午。回家了，张大铁鼓捣他爸电脑，把大胖媳妇鼠标整坏了。大胖媳妇早就教育过张大铁，不能随便玩他电脑，尤其还整坏了。于是就对张大铁进行了一次批评。我妈出现了，那孩子
那他能是故意的吗？你生啥气呀？多少钱玩了？我赔，别说俺孩子。当我媳妇那都不敢说话，再说话我妈就削他了。我说那不行啊，那孩子不管整坏啥，就一句。那他那么大点儿，他能是故意的吗？就解决了。万一是对我来说很重要的东西呢？比如秋冬我一直在用的科颜氏高保湿霜，以前铁岭过冬的时候没它脸真扛不住，很轻盈，早晚薄涂，干巴脆弱的脸直接水润润的，还要补充装，能续3罐，性价比很高。第2天我们回北京之前，在车库里，张铁问他爸：“我喜欢姥姥车上这个表，真亮，我可以抠下来吗？”爸爸，他爸说：“你姥说的，他所有的东西早晚都是你的。现在是下午3点，还有2小时，这车就是你的了，随便抠。”然后晚上我们就回北京，回来之后我妈给我打电话说她车标让人偷。我妈说：“你说谁能想到啊？那铁岭治安挺好啊，从来没听说过铁岭有这样的人啊。”大胖婶说：“对，因为是长得人干的，长得人干的。”我妈说：“哎呀，铁儿啊，那咋还抠姥车标？那姥多心疼。谁偷这姥姥车标啊？别说我们的孩子，他那么小，他能是故意的吗？多少钱玩了？我赔，我赔。但是啊，当天实际的情况是这样。你别抠了，我不用他口水，他谁要口？跟我没关系啊，没关系啊。今天我给你们展示一下我的2个精选男模吧。我前2天收着个小礼物嘛，最生活毛巾，让我用一下他家产品，就感受一下。我就寻思，我别光自己感受，我再找个人让他跟我一块感受。如果觉得好使的话，就可以跟我一起录个视频，就做我的model嘛。最后我选出这俩男模呢，一个是我发小的老公大卫，一个是我自己的老公就胖媳妇儿。这2个男模就风格很迥异啊。大卫主打腹肌能剪彩，我老公主打肚脐能填海。大卫的才艺是肱二头肌能剥蒜，我老公的才艺是嘎叽窝里能孵蛋。大卫的体脂低的像传说，我老公的血脂高的能炸锅。大卫的爱好是和肌肉男打泰拳，我老公的爱好是和老太太臭聊闲。那么为啥他俩能同时入选这场毛巾体验秀呢？就是因为他俩有个共同特点，就是克毛巾。因为啥呢？就洗澡特别勤，汗毛特别重，对这个毛巾的质量就是颇具挑战性。本来他们就爱出汗，一身戎装像毛蛋。毛蛋有个小缺憾，就是洗完擦不干。出浴毛巾至少俩，一个南征一北战。就一般毛巾如果不咋吸水的，那根本 hold 不住。但是这个最生活毛巾是做到了，就一条毛巾轻松解决了这俩毛蛋。再一个呢，就如果这毛巾干的不快也不行。大为啥样我不知道，就我老公哈，就以前有一次跟我回东北回铁岭，在我妈那住2礼拜，完了走了以后，我给我妈打电话，我说妈呀，干啥呢？我妈说的，我准备把你老公用过的那毛巾我全给他烧了，全给他烧了。全家一股羊圈味儿，你找的是啥玩意儿啊？这太膻了，味儿太复杂了。咱家现在这毛巾能辣眼睛，加烟能驱小妖风，加面能练羊肝羹，太邪乎了这味儿。但是这最生活确实解决了这个羊肝羹的问题，吸得快，干得快，擦完一晾就干了，干得快更卫生，长绒棉料似春风。你看我男模大卫，正经喜欢这毛巾呢，走哪都带着，健身也拽着。为啥这个毛巾质量这么扛打呢？因为人家毛巾哥朱志军他就做毛巾，然后我就是收着这毛巾以后，我不得查查这毛巾背后的故事吗？就啥公司啥领导不能逮啥都种草。完我就看这毛巾哥创业的故事的时候啊，有一个细节确实就撞击了我残破的小灵魂吧，就是他在专做毛巾之前吧，也曾经就是投资各种项目，就各种尝试，想让自己品牌底下的所有产品都畅销，但是呢就是各种受挫，各种赔。后来呢就北上去找雷布斯，雷布斯当时说的呢，啊你这东西还都挺好的，但是你到底是做什么的呢？雷布斯这随便一问，就咔嚓就点醒了毛巾哥，就一下子那一刻就顿悟了，就知道自己问题在哪儿了，就是目标不够专注，完回去人挥刀就自宫了，就别的咔咔咔全砍了，就整毛巾，就死磕这一个事儿，就终于知道自己要干啥了，最后干大发了嘛。完我就寻思雷总这句话哈，就是你到底是做什么的？就彩铃版本就是你到底是干啥的？我跟你说这句话一般人回答不上来呢，你到底是干啥的？你说这滚滚红尘之中，卖包子的看卖龙虾的利润高，卖龙虾的看卖包子的更热销，上班的看创业的有火苗，创业的看上班的有空调，学文的看学理的毕了业就造火箭，学理的看学文的录个视频能变现。就你到底是干啥的？就这个问题我确实是30年没咋活明白，就一直是东张西望，踉踉跄跄，西边一爬东边一望。不过关于这个问题我已经逐渐清晰了，就是我就是录抖音跟你唠嗑的，你看这事咋样？这么办行不？